让我嘱咐你俩一下，今天要钓浮不钓底儿，啥意思？我也不懂啊。鱼都在浮上呢呗，让你钓浮。那咱是钓啥呢？咱这是钓底儿呢。啊，那明白咋回事了。看看我们酷不酷？我们爷仨今天去钓鱼，我大爷带队，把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就怕钓不着啊，都对不起这眼镜。保证钓着了，上江南。咋的？江北的鱼都认识你俩，跟你俩熟呗，不愿意上钩啊？江南鱼多，鱼多，走吧，这是找借口呢。出发。等一会儿我再拿两杆，把我自己的带上。今天陪你们爷俩去钓鱼有俩目的啊，一是给你们当司机，二是我就纳闷了，这鱼你们天天去钓，怎么也钓不着，是咋回事啊？那是天气不好的事儿呗。别人咋能钓着呢？扔后备箱吧，大爷，你往你坐前面去。今天带了300杆，你看看我大爷多有面，董事长亲自送。好像我没送过你似的。你可拉倒吧，你啥时候送过我呀？那回还有王东，那不有王东吗？平时你也没送过我呀。那我也看你面子呀，还能看他？我大哥这装备呀，也不知道带没带全呢，我都信不着他呀。反正我跟大爷小板凳是带了，那我呢？没带呀？你就没管那事儿。咋的？让我蹲着呗？你站着也行。这钓鱼的江湖咱是不懂啊，这个位置离我家得有10多公里远，咱也不知道你们是怎么知道的。我这嘎简单，钓鱼的都是朋友。这要碰着钓友了，钓底儿竿和筏竿都没拿，只拿钓漂的竿了。这专家啥意思啊？必须得回家吗？那就得回家了，这块也钓不了啊，啥都没拿来。那大爷咋整啊？大爷在这等着呗，咱俩回去一趟呗。别搁这等着了，回家钓去吧。都怨你，你也不专业，啥也不带。不用，我把着的，快把着，不用的呢，咋上去的？强把我上去。这我大爷真淘啊，赶小孩了。这就来的时候有信念，哗哗往上上；回去的时候泄气了，这是咋来的，还咋回去？来回一边远呗。对呗，你寻思啥呢，大哥？你们是真不靠谱，这回我终于知道你爷俩为啥钓不着鱼了，那都活该的事儿。都怨大爷呀！这俩又能钓着鱼啊，我都能钓着了。大爷非得上这儿来，我说给家跟前钓钓得了。风景倒挺好啊，可惜了，工具没拿对呀。那可惜啥呀？回家照样钓鱼。你看大爷又来劲儿了，又嘴硬了，开始。哎呀，这我老妹儿真到位呀，安排的啥呀？这是？你陪我玩，我不得安排你爷俩点水吗？到站了啊，这钓鱼的是真不少啊，搁草丛里边坐着呢，这边还有呢。咋能快速判断那水里边有没有鱼呀？那要是没有的话，搁那蹲一天不白搭功夫吗？先把绳放里，然后呢，搁钓竿钓一下子，看没有鱼咬钩，有鱼咬钩就是有鱼，没有鱼咬钩就换地方呗。哪干人多上哪钓去呗。哎，这钓个鱼也真不容易呀，跋山涉水的，连个道眼都没有。大爷这也没有道，你能下去吗？小米是趟草过去的，天天趟草过去吗？你也是啊？都是。咱也不能搁上面待着，也得下来呀。这没有双好鞋，还钓不了鱼呢。这钓鱼第一关得先选地上，很重要。我给大爷选几个地方，大爷还没相中，你看看还坐那儿呢。我老妹儿这一招一式，瞅着还挺像样的哈。大哥离远点啊，别给你叨上。哎呀，这竿往那一撇，人就解放了呗。大哥你小点声，这鱼都让你吓跑了，不得看着吗？要不然钓啥鱼啊？玉敏啊，给我拿点红绸。好嘞。那你爷俩搁这钓，我干啥来了？你不司机吗？水我都给你安排了。我就哪凉快哪待着呗。对。哎呀，我大爷这一甩也挺专业呀。跟玉敏差远了。我没有大爷专业，谁钓的多谁专业。一会儿查点数就完了。我得挂点红虫了，也跟大爷学。大哥，你能不能看出漂？能。一上一下就是鱼咬钩，咬完钩之后你往上一提，这鱼就来了。跟他说那都没用处，他啥也不懂。今后吃鱼就找咱俩就完了。中啊，你俩慢慢搁这看着漂啊，我照四外洲的景色，换心情，别白来一趟啊。他俩搁那钓鱼啊，嫌我叨叨，我离他俩远点，我转一圈给你们看看啊。你说这都是草丛，还能钓着鱼，这头一次听说，真是匪夷所思的事儿都。2 hours later， 哎呀妈，这爷俩现在这啥造型啊？钓没钓着鱼呢？快了，你得有耐心呢。今儿够呛，白扯呀。那啥原因呢，大爷？就是来晚了，早点来好了。就好地方被人给占了呗。对了，有那可能。远处那大哥是来了不大一会儿，钓了10多个，我带的是2个小时，咋的，大爷？一个不个，一个不个。你呢，敏呢？我也一样，一个不个。大哥呀，钓鱼就是个乐趣，你想吃鱼上市场上买吧，有都是。钓鱼非得闯一天早去，4点多钟钓到9点左右钟。最咬钩的时候，我刚从那边过来，人家那几个大哥都钓着鱼了，让我嘱咐你俩一下，今天要钓浮不钓底儿，啥意思？我也不懂啊。鱼都在浮上呢呗，让你钓浮。那咱是钓啥呢？咱这是钓底儿呢。啊，那明白咋回事了。凉凉夜色为你思念成河。看看我大爷来鱼了，看这往上滴了。大爷，这鱼，哎呦我的妈，太小了，来2小时了，终于钓上那个小鱼儿，是吧？走，咱爷仨回家，有章明天使。不钓了，回家，大哥，走吧。啊，不整了呢？钓了几小时？3小时啊？那就钓一条鱼，3小时一条鱼。回家别跟你二大爷学，咱们战绩行不行？嗯呐，不玩大小。大爷上车了，你还干啥去了？这也不甘心呢，我上那边看看他们，平常也不这水平啊。可拉倒吧，那哥，我上车回家，快点的。你看他们也没钓着，不也走了吗？还开好车呢。大哥，还有一个原因，我跟大爷配合不默契，根本不是那回事儿。天都热，人家还不乐吃饭呢。那鱼搁水里没有氧，
顾命还顾不过来，还吃食呢。大爷分析的绝对有道理啊，但是我就不明白为什么别人能钓着，那不他能都是头五钓，两位师傅为什么刮风他能钓着鱼？大爷你就是很不服气呗，是不是？我就不服这气，我就总结这一条。现在去指定能钓着。那不凉快了吗？明天起早去接我去，我就不心事我钓不着鱼。今儿我别跟你二大爷说。我二大爷是我大爷的最大黑粉儿。这到家吃上饭了啊，人脸没咋地，该吃吃该喝喝，给我整上火了，饭都吃不下去呀、今儿就一个菜，等你鱼也没钓来，就江哥吧。明天再钓去呗。明天也够呛，明天钓不来还是一个菜。